邻居阳了后，故意对着我家门把手咳嗽，我把他的所作所为发到公寓群里，大家都在骂他们一家。当晚他们儿子死了，邻居要让我们整栋楼偿命。小爱助手提醒你，门外有人停留。我拿起手机调出门上的监控视频，隔壁的女人立在我家门前，她见左右无人，扯开口罩，对着我的门把手咳嗽了好几下，然后心满意足地离开了。我头发都要立起来了，立刻把这段视频转发到公寓群。425住户，我记得你阳了有3天了吧？你干的是人事吗？你知道恶意传播传染病是犯法的吗？微信名为王冬梅的账号发了一长串语音，声调尖锐，用词粗俗不堪。你他喵的凭什么拍我？你他喵的侵犯我肖像权了，知道吗？住我对门的邻居说话了，425，你这种行为影响的是整个4楼人的身体健康。王冬梅的丈夫李强跳了出来，你们咳嗽能忍住啊？你们以为自己是谁啊？连别人咳嗽都要管，大号感冒而已，看你们那怕的死样，厉害就搬出去住，搬到高级小区住。他还嬉皮笑脸地说，早养早好，我不这是在帮你们。这一家子都不是什么善茬，他们还有个小孩，白天在家里打篮球，往墙上钉钉子，深夜动不动就尖叫，还会用竹竿挑。女邻居挂在阳台上的贴身衣，每次上门提醒。王冬梅和李强都是同一副嘴脸。小孩子天性好动不是很正常吗？嫌吵住高档小区去啊，那里隔音好。哦，忘了你没钱，没钱说明你自己不够努力啊。我们也报过警，但在警察面前，他们就会装出一副老实样。警察一走，他们就原形毕露，不仅变本加厉地制造噪音，还让他们小孩往周围人门口撒尿拉屎。平日里，周围邻居都已经受尽他们的折磨，这次的事件完全点燃了他们的怒火。我对门414的中年男人，我看你们一家才应该滚出去。325毒瘤，一家子都恶心到极点了。李强怒不可遏，老子明天就挨家挨户吐痰去。我们家阳了，你们也都别想好过。随之而来的是隔壁小孩尖利的叫声，他一边叫一边拍篮球，好似恶魔。我正戴着耳塞睡觉，听到了隔壁又传来小孩尖利的哭声，然后是通通的撞门声。男人女人的怒骂和小孩的哭声混合在一起，很吵闹。有一瞬间，我恨不得拿把刀把他们一家都杀了。我的耳塞质量很好，能让我勉强睡觉。他们夫妻俩也并不和谐，李强没什么本事，还很爱在外面沾花惹草，听说还传了病给王冬梅。他们俩晚上吵架打架也是常事。第二天凌晨，我是被破门的巨大响声惊醒，一看手机，才凌晨4点，隔壁又在搞什么鬼？我烦躁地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觉了。等我睡醒，发现王冬梅一家在公寓群里发了许多条消息。凌晨3点，李强，他喵的，是谁把我家门堵住了？王冬梅，424的，是不是你？快把门开开，我儿子一直在痉挛，医院救护车来不了，我们得赶紧去医院。李强，424，你再不开门，我他喵的杀了你！他们延绵不绝地辱骂着我，发泄着情绪，全然忘记冷静下来，想想别的开门的办法，好像把我骂死，他们家门就能打开一样。凌晨3点半，王冬梅开始哭着哀求，你们谁来帮帮我们，我孩子要不行了。有一个没有备注房间号的人冷冷地说，你们家门前有病毒，我们不敢去。325打119啊，2个小可爱。李强，424，别他喵的装睡了。王冬梅，快开门啊，119 15分钟后才能到，我儿子要不行了。消防队来了，破门成功，带着小孩去医院了。李强在群里艾特我，424，你这贱人，我儿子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一定让你偿命。现在已经7点45，我一脸懵，关我什么事啊？我回复道，我没锁你家的门，我昨晚一直在睡觉，就没出过门。门外很安静，但我不敢开门，一是怕病毒，二是不知道隔壁回来没，怕他们2口子发疯伤害了我。点开门口电子屏幕，发现摄像头不知道怎么了，什么也看不到。我透过猫眼往外看，李强突然出现在我门口，面目狰狞，犹如厉鬼。424，我儿子死了。他手里拿着一把明晃晃的尖刀，我试图解释，我很遗憾听到这个消息，但我的确没有堵你家的门。李强堵住猫眼，努力让声音听起来平静。你先把门开开。我不开，我将防盗链挂好，我没有堵你家门，你应该报警，让警察来调查这件事。把门开开。李强对着门拳打脚踢。贱人，你现在把门开开，我给你一个痛快，不然我非给你来个1000刀，再给你留口气，送你去喂狗。我听得浑身发抖，拿出手机拨打了110，老旧的门摇摇欲坠。早知道我当时就应该咬咬牙，连门带锁全部都换了。过了一会，424，我是警察，请开门。救星来了，我赶紧戴上口罩，冲到门口，手已经挨到门把手了。察觉到了不对劲，我看看猫眼突然被刀刺穿，要不是我反应快推开了，尖刀会直接刺爆我的眼球，戳进脑子里，冷汗已经侵蚀了我的后背。就在我后怕之时，另一道中气十足的声音传来，你干什么？他已经被我们控制住了，你可以开门了。一本警察证从门底塞了进来，男警官名叫王振宇，25岁，很是英气。我小心翼翼地打开门，看到门外2个戴着口罩的警官，差点哭出声来。警察同志，他要杀了我！
李强闻言奋力挣扎。警察同志，你先听我狡辩，是他先害死了我儿子。我们俩七嘴八舌。你们俩一个一个说。黑吉女士，你先说。我把手机拿了出来，一边往警官翻看聊天记录，一边跟他讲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我昨晚一直在睡觉，直到早上我才看到群消息，但我真的没有堵他家的门。李强挣扎着怒吼：你放屁！你就是因为我老婆冲着你家门咳嗽，记恨我们，所以才半夜反锁了我家的门。王警官戴着一次性手套的手滑动我的手机屏幕，对昨晚楼里的纷争有了大概的了解。待李强说完，他仔细看了看425的门，门确实被反锁了。听李强说，钥匙都打不开，是消防员把门撞开了。王警官看到了我的电子门锁，你的门锁有摄像头吗？有，但它好像坏了，一片漆黑。我转过头，发现摄像头上贴着一截黑纸，刚想撕下来，被王警官拦住了，不能破坏现场。我讪讪地收回了手。走廊里的监控也早就坏了。李强又开始挣扎了，目眦欲裂，恨不得跳起来把我撕了。警察同志，这张纸肯定就是他贴的，他就是杀人凶手。王警官皱眉，把他铐上。李强觉得自己受到了莫大的不公正，他才是杀人凶手，你们应该铐他。放开我，我知道了，你们跟他是一伙的，你们两个都被他收买了。王警官无视李强的发癫，义正言辞：你们两个都给我回警局。刚到警局，我的手机震了一下，公寓群里有人发消息。王警官道：打开。所以425，你们孩子怎么样了？414回答道：似乎是没了，早上警察都来了，把425那个男的和424都带走。有3个人发了震惊的表情包。我昨晚睡得太死了，什么也没听到。哎呀，节哀顺变吧。王冬梅声音凄厉：你们都是害死我儿的凶手，你们昨晚但凡有一个人能帮我们，我孩子都不会死，你们都是杀人凶手。414回答道：你男人打你和你儿子也不是1次2次了，你每次都在群里喊救命。最开始我们去帮你了，你第2天怎么说的？说我们多管闲事，这谁还敢帮你？王冬梅还在控诉凶手，反正你们都是凶手。没有人反驳，也没有人在表达同情，这一家子人都不可理喻。警局里警察盘问了我一上午，到现场搜查的警官也没找到我的可疑之处。警官嘱咐我不得离开本市后，就让我回去了。李强因为拿刀威胁我，侮辱警察被关了起来，幸好，不然我都不敢回出租屋了。但我也得趁李强出来之前赶紧搬走。我躲着王冬梅回到了出租屋，正吃着午饭呢，群里又吵了起来。115，大家都不要开门。425那女的正在挨家挨户吐口水啊，有病吧？这么有素质。425，你现在知道为什么昨晚没人帮你家了吗？你再这样做，我们就报警了。王冬梅，你们都是凶手。还是那个没有备注的人，哈哈，你男人不是说只是大号感冒吗？真是刀子不落在自己身上不觉得疼，谁都不是凶手，你们儿子就是被你们害死的。这人还配了一个捂嘴笑的表情。李梅红在群里破口大骂，其他人也看不下去了。兄弟，你这话就有点过了，要尊重死者。哼，一群圣母进群都要改备注的，你为什么不改？那人干脆利落的改了个备注，526的你爹，这个人有点可疑。王警官没收了李强的手机，应该也能看见群消息。王冬梅，526，我今晚就让你去陪我儿子。526，我可不下地狱。我皱皱眉，这人嘴也太毒了吧。第2天，有人在群里发了一张血淋淋的照片，526的房门大开，男人倒在血泊之中，已经死去多时。我手速很快，将图片保存了下来，下一秒图片便被群管理员撤回了。别发了，小心群被封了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记得513是个女生，她情绪已经崩溃了。我早上上班一打开门就看到她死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我不会被当成杀人凶手吧？先报警。呜呜，已经报过了。他家没锁门吗？门大开着，不会真的是425的人干的吧？这种事情没有人敢妄下结论。见没人回复，205默默把消息撤回了。李强还在警局里，难道是王冬梅干的？我的侦探魂熊熊燃烧，真想冲上去看看，可我怕病毒。有人感叹道：哎，这楼里越来越不太平了，我已经想搬走了。我心道，我已经刷了一晚上租房软件了。警察来了，我观察着现场照片，照片是目击者从自己房间门口拍的，死者面朝房间内侧，面部朝下，应该是被人从背后偷袭。图片有点模糊，看不清伤口到底在哪，肯定不在背上，难道是脖子？我脑子里浮现2个词：熟人作案，一击毙命。所以凶手应该不是王冬梅，2个人跟仇人一样。526的男的不会和和气气的请他进屋，更不会把后背交给他。没过多久，听到有人敲门。黑吉女士，我是王振宇，估计是来问我话的。他们站在门外，我们可以进去问你几个问题吗？在争取他们同意后，我给他们消毒，并让他们进来。王警官打开了黑色皮的笔记本，开始询问我：你认识住在526的人吗？只在楼梯间打过照面，但是他刚搬来的时候，因为噪音问题，跟425一家发生过很多次冲突，好几次差点跟李强打起来。有报警吗？他没有，但我偷偷报过，都没能有效解决。昨晚你有看到或者听到什么反常的动静吗？其实昨天晚上526的人来找过我。王警官抬头看了我一眼，
眼神变得犀利了一些。详细说说。大概是8点多，我正在工作，听到有人敲门。我看监控发现是一个男的，他说他住526，让我打开门，想跟我说点事。我一个女生哪敢给他开门啊？他还没戴口罩，太不自觉了。我就让他在门外说，他非要进来，我就不搭理他了。他见我不理他了，骂了我2句，去敲我对面的门了。但我对门那时好像还没回来。王警官在本子上写了一会，问我可以看看你的监控吗？我盲目点头，可以。监控画面和我说的大差不差，并没有什么有价值的东西。我看着王警官，眉头紧皱，猜到这案子很棘手了。王警官告别之后去问下一家了，之后我便收拾就出门去找房子了。回来的时候，王警官已经问到309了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309开门，住在里面的也是个年轻人，对王警官的问话很是配合。王警官回头看我，吓了一跳。卧槽，你口罩上都是血啊！我这才注意到自己流鼻血了。你怎么了？309转头进屋，给我拿了一包手纸和新的口罩。可能是天气太干了。我接过纸和口罩，谢谢你。这个309人还挺好的吗？我找了几天的房子，不可思议的是，不管是哪里，一大半住户都阳了，但我一定要做好防护，坚决不阳。回家的路上，一个男的迎面走来，他不仅没戴口罩，还一边走一边自以为潇洒地抽着烟。我刻意躲着他，贴着墙根走。不知何时，男人竟然走到我身边，朝我吐了一口烟气。他看着我，冲我得意地笑着。95都挡不住他胖臭的口气。我真想给他一耳光，但想想我那麻杆粗细的胳膊，只敢瞪他一眼，然后撒腿跑了。我隐约觉得嗓子有点不舒服，上楼梯的时候头越来越沉。我不会发烧了吧？是下午那个男人。天哪，我严防死守这么多天，就因为那个男人功亏一篑了。畜生啊！我昏昏沉沉回到出租屋，正在开门，发现我门锁上摄像头被砸碎了。我打开手机，想在群里质问是谁砸我的摄像头，看到4、5个王警官的未接电话，群里还有个视频。李强先是踹了好几下我的门，然后拿锤子砸我的摄像头。让你装这个，你不装这个就不会出这么多事，都是因为你。王警官从楼梯口过来了。你怎么不接电话？头太疼了没注意。王警官，你别靠近我了，我好像发烧了。你没碰上刘涛吧？他下午放出来了，给你打电话你不接，我就赶紧过来找你了。王警官还是朝我这边走了过来，面罩下的双眉紧皱，有血腥味，很浓重的血腥味，让他隔着口罩都闻到了。425的门被撞坏之后一直没有修理。王警官推开虚掩的门，血腥味扑面而来，屋子里很黑暗，只能借着对面楼宇透进来的光看清墙边的床上躺着一个人。王警官打开灯，李强仰面躺在床上，血液喷射了一大片墙壁。我捂着嘴问王警官，致命伤是颈部大动脉对不对？和杀526的凶手是同一个人对不对？那人如同幽灵，悄无声息地来，收割完生命后悄无声息地离开。我脚底生寒，他到底是谁，又为什么杀人？我看着王警官给警局打电话的时候盯着地上的酒瓶碎片，若有所思。闻言瞥我一眼，又瞎打听，你回你房间去。我瘪嘴，听话的回去了。警察连夜调查，门外面一直有说话声，但我不仅不觉得嘈杂，还觉得无比安心，直接睡着了。我一觉睡到第2天中午，外面已经安静了，我烧得更厉害了，量了量体温，38.5摄氏度。我再一次在心里诅咒那个恶心的男人，水壶里却只有凉水，我连烧热水的力气都没有。算了，就这样凑合着喝吧。还是王警官勘察现场，知道隔壁的我发烧，就顺带烧了一些吃的和水果给我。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找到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发烧的第3天晚上，王冬梅回来了，她站在我门口，一会边砸门边破口大骂，一会又嚎啕大哭，用头撞门。这家人作恶多端，但如今落到家破人亡的地步，实在令人唏嘘。可是既不是我锁了他家的门，也不是我让他们在那个夜晚变得孤立无援，更不是我杀了李强，他不过是满腔的怨恨和愤怒无处发泄，又觉得我好欺负罢了。我打了110，王冬梅喜提派出所一夜游。次日我来姨妈了，杨家痛经，我难受的想死的心都有。我拖着快要散架的身体下楼，走到1楼平台那里时，遇到了王冬梅。王冬梅看到我原本空洞无神的眼睛迸射出仇恨的光，还从身上掏出把水果刀。贱人，终于让我逮到你了，我要让你给我儿子男人偿命。我转身往楼上跑，也就跑了10几个台阶，我就不行了，喉咙和肺像破风箱呼啦啦的响。紧挨着楼梯的309打开了门，我来不及思考，冲了进去，关上房门。王冬梅在外面砸门，309正要出门，看到我闯进来，有些惊讶。我背靠着门不停咳嗽，他后退几步，警惕地看着我。你阳了。我终于缓过来了，缩在角落。我是424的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办法，有人追杀我，我跑不动了，才进到你房间的。我拿出随身携带的消毒水，喷洒了一圈，真的对不起。309看我的眼神突然无比阴冷，让我觉得他比屋外的王冬梅还要危险。他的一只手背到了身后。你阳了，为什么还进别人家？你是要把病毒传染给我吗？门外传来救星的声音。王冬梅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警局闹完回来还闹，你是真想被关个10天半月，让你儿子丈夫后事都没人料理吗？王警官敲敲门，里面的。
开门。我打开门，顺便把被我摸过的门把手消了消毒。王冬梅，你还待在这里干什么？等我把你抓进警局吗？王冬梅不甘心地瞪了我一眼，灰溜溜地走了。309看到王警官，脸色好看了些。是王警官啊！他的手从背后拿了出来，什么也没拿。王警官与他寒暄几句，带着我走了。我与王警官上楼，309关上房门，微微别扭地走下了楼。我瞧着有些奇怪，想回头再确认一下，被王警官制止了。他压低了声音提醒我别回头。上到4楼，王警官对讲机响了，王哥目标已到楼下。大田跟上，通知技术组快点过来。我震惊地睁大双眼，我看着王警官的背影，突然热血澎湃了起来，真相似乎浮出水面了。